说是需要你去这个去 key 一些东西，那个部分容易出错，所以我们就是提供给各位这个档，然后汇入进来之后的话，大部分的程式码都有了，但是少部分的话要自己加上，那加上去部分的话，大概就是有4段程式码会需要加上去的。比如说呢，这边我有一个注解啊，基本上大部分程式码都有了哈，然后有黄色区域的部分是要自己加上去的。那这些部分的话，到底是什么用途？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这个部分的程式码，它主要就是考题里面的，它就要考你懂不懂的。比如说第一段程式码就是你会不会呢？去开启资料库啊，开启资料库方法。那第一个，我们先来看一下。开启这个程式码的时候，在上方有哪些宣告部分？其实这个宣告部分呢，你们也可以去等于是当成 sample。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要建立一个什么叫做 DB name 预设，我们给它叫 my DB 的一个字串啊。不过特别注意哦，前面这个要不要加 static 啊？这个 final 其实有加没加都没有问题啊，因为我们在这里的话，基本上就只有这个类别使用。所以呢，你其实有没有 static 倒是没什么。final 的话是变成一个常数了，所以这个你可以把它不加也没有关系的那 static 是会把这个变数当成是一个 global 的一个变数。那也就是说呢，等于是其他类别如果要使用的话，你也可以宣告成什么 static static 是常这个算是静态的一个变数。那刚刚有同学问说，那到底？比如说，我有今天有一个字串，我要放哪里比较好？那你也可以放在 static。如果是你这个有好几个 activity 了你当然也可以放在一个 activity 的里面，把它宣告成一个 static 的一个变数当这个 activity 关闭的时候，这个 static 的变数应该还是会存在，因为它放在 global 区里面，它并不会因为 activity 关闭而消失这个我想各位刚刚有同学有问到那或者是你担心说这个变数里面资料会消失的话，你可以把它存在。我想最简单的应该就是喜好设定档里面，也就是你，比如说你关闭这个 DB 的时候，有没有？你就把那个变数里面只先塞到喜好设定，然后其他的那个 DB 要开启，要去抓这个值的话，你可以再去喜好设定档里面去抓。它有点像一个，有点像一个暂存区嘛，你去资料去存那大部分呢，喜好设定档跟资料库都是纯固定的了那变数里面的话，会随着那个记忆体的这个存取会有关闭的问题那里面的话呢，底下我们会有几个字串，包含就什么呢？第一个是你的 database name 叫 mydb，第二个是你的 table name，我们宣告一个叫 mytable，那第三个就是有两个栏位。这两个栏位 field one 就是第一个栏位叫做底线 ID，第二个栏位叫做底线 test 所以这个阶层观念要有嘛？一个 database 里面会放一个 table，然后呢放两个栏位这个观念要有。再来的话，宣告一个叫做 SQLite 的 database，名称叫 database 至于里面相关的方法，我想各位可以查一下，这个类别里面一定会非常精彩，很多的东西如果各位想要知道更多的话，按下去里面就有很多东西参考了。OK，那再来的话呢，有个 cursor，这个 cursor 的话，主要就是我们资料一笔一笔的嘛。我可以在这里面找到我要的那一笔资料的话，那可以利用 cursor。不过这个 cursor 在这里叫做 cursor，一般我们直觉会把它当成什么？当成是一个游标嘛，对不对？或者是记录的位置。不过其实在这里我的感觉它比较像一个什么？像一个 table，一个在 ADO 里面会有一个叫 record set，那在那个 Java 里面叫做 result set，反正就是一个暂时存放 table 的地方，它比较像是那样的东西不过它却取名叫 cursor，有点怪怪的不过你们大概知道有这个东西就可以，它有点像是 database 的这个物件底下的一个子层，对应的就是 database 是。这个 database 物件是对应到实体的 database，那 cursor 是对应到什么呢？实体的 table，也就是 table query 回来的东西会暂时放在 cursor 里面。OK，这是观念OK，再来的话宣告一个什么？再来是一个 底线 ID，它的预设值是负一。负一的话基本上就是没有资料，我印象中是没有资料
然后再来就是说一个 AD test 01，就是画面上面我们要输入的那个部分，那底下会有三个 button， 所以三个 button 分别是新增、修改、删除，对不对？一二三嘛，对。再来一个 list view， list view 是下面查询之后会秀出来的这相关的界面，所以上面宣告的部分哦，各位可以稍微看一下。好，再来的话就连接，连接画面上面有也是一样 ，AD test 一个，三个 button， 一个 list view。那接下来就是说呢，哈，哎，我们要预设值就是 update 跟 delete 什么，它的按钮要失效的话，刚刚有没有看到？有没有启动的时候有没有？因为没有点选任何一笔资料，所以预设值要怎么样？把它改成 false。那如果将来各位的按钮要让它失效的话，就可以怎么样呢？用 set able 传给它一个什么 false 就可以。那如果说要让它可以按的话呢，那就传给它什么？一个 true 就可以 set able 哈、哦、为 true， 这样子你按钮就可以 OK。接下来哈、哦、底下要怎么样产生一个 table， 因为我们对它第一个哈、哦、我们要先产生一个 table。那 table 部分的话，当然哈、哦、理论上应该自己要懂得去 create table 的一个语法。那在 SQL 语法里面的话，就是用 create， 这个有点像一个动词 table 哈、哦、是一个应该算一个名词吧，或者一个受词哈、哦。那后面加上 if not exist 这个部分特别注意哦，非常重要。那有些时候如果你没有下这一行的话，哦，可以不下这一行。不下这一行的话呢，哈、哦，它就不会判断。也就是说哈、哦，如果你没有加这一行，但是那个 table 存在的话，那会怎么样？那就会跳掉了，因为已经存在的 table， 你就又再产生一个一样一模一样的名称的话，哎，它不接受，所以哈、哦、会挂掉。OK， 所以特别注意，通常我们会加啦 if not exist 哈、哦，然后呢后面就是 table 名称，然后两个栏位，那第一个栏位的话就是底线 ID 嘛，所以上这个地方的 table 名称对应到就上面的字串名称，上面叫什么呢？上面名称叫 my table 有没有？然后栏位名称叫底线 ID， 底线 test one。所以在这边的话，新增一个第一个栏位就是什么？第一个栏位就是底线 ID 嘛，哈。那它的资料形态是一个 integer。另外特别注意哈，它是一个 primary key， 就是 unique 唯独就是唯一的嘛，哈。那后面这个很重要 ，auto increment 有没有？意思是什么呢？自动增号，也就是说你不需要塞给它任何东西，它会自动怎么样帮我们增加。然后第二个栏位是用一个 virtual 好，然后就是一定 not null， 一定要有东西，所以不接受没有填任何的，如果没有东西的话也是一样好，无法去执行这个动作。 OK， 好，那再来的话我们后面要做什么事情呢？就是要把这个 SQL 去做执行的动作。那我要怎么让它执行呢？刚刚有我们在那个讲义里面有看到，那这个这几行下面有三行就是要产生这个资料库，并且齁要能够给那个什么呢list view 建一个 adapter， 啊其实最难的齁就是建这个 adapter， 而且这个 adapter 叫 simple cursor adapter， 要建这样的一个 cursor adapter， 因为我们前面的 adapter 是 array adapter， 对，是从那个什么呢，从那个自串资源档里面抓资料，但是我们现在要抓资料的对象是什么？是 database， 所以如果我是 database 来源的话，特别注意哦，就要用这个叫做 simple cursor adapter， 好，是不一样的。如果针对资料库部分，那后面的话哦，底下有三行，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我们要怎么样产生哈这个后续的资料库？底下有三行，就是我们等一下要加的，所以等一下请各位自行要加上去。第一个就是我们要产生一个 database， 第一行，那前面有讲过，记得是用 open or create database。当然这里的话哈，你们可以用 open database， 不过在第二次使用的话可能会有问题，因为第一次使用，因为第一次没有嘛，没有你没有 create 出来，它就会产生错误。那第二个参数是它的存取模式哈，当然特别注意就是说，如果你除了自己本身还有其他的 class activity 的话，那特别注意你的权限要用 mod。Word writable， 那如果你只有 activity 的话那就没关系齁，你用privacy 也 OK。 那第三个参数是给 null 就可以。再来的话呢齁，把上面的 SQL 语法就是取得什么呢，就是增加一个 table 部分齁，把它执行有没有，我们用什么 database 里面有个
方法叫做 SQSQL， 把上面的这个 SQL 语法哈，还好那个考试这个考试哈没有这么残忍哦，要你们自己把后面这一串打出来。不过将来当然哦，这个也是一个算是必要的啦，你还是要自己能够去，有时候我们会自己在后端的工具上面哈自己去建 table， 那如果没有图形化工具就必须要自己打 OK， 然后呢把这个 SQL 传给资料库，它会帮我建立一个 table， 两个栏位 OK。 那再来的话呢，我会要建立一个什么，建立一个这个 cursor， 那这个 cursor 就是怎么样呢，再把这个database 里面的 query query 去把它查出来，查回来，那查回来里面的话呢给它一个 table 名称，然后呢把它对应到哪里，我刚刚讲的就是 cursor， 利用这个 cursor 我们可以去做后续的处理，包含就是说呢建 adapter， 你会发现 adapter 里面会需要什么，需要一个 cursor， 所以上面为什么要把 cursor 把 table 查回来，就是要怎么样呢，放在这里面它才可以针对 cursor 的这个位这个资料去做放在 list view 里面的动作 OK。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先试试看，那最后的话呢后面要加一个什么呢， list view 01点什么呢， set adapter， 把这个 adapter 丢给他，这样子 list view 里面的资料就会出来了，也就是说这四行的程式就是怎么样呢，如果本来已经有 database 就是把它开起来，然后呢把里面的资料读出来之后放在哪里呢，放在 cursor 里面，那 cursor 里面的话除了要 cursor 之外还要有个 view 这有点挡到了，我把这个把那个 view 也要叫出来这个可以再就是有没有，这边有一个 cursor 是资料，然后底下的话会需要个 view， 这个 view 的话呢就是 r.id 点什么呢 checked test view 01，那实际上这个指的什么，指的就是我们内建有一个在那个 layout 里面也会有一个刚刚看到的这个 list view， 在这边 resource 里面的 layout， 我们会有一个这个 list view 的一个这个档案 OK。 好，这里我想各位先试试看把那四行程式把它加上去好了 OK。 第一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